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 J Channel， 我是竹子，来更新一下近期的一些模组资产资讯给大家吧。Here we go。 首先是有关蛇纹熊社群热的限定招式，也就是蓝赌方面，目前从这一个城市码中可以看到 PP 的能力和基础伤害有5点，能量花费的话是40点，100% 的几率可以减低对手防御一级，然后增加自身的防御一级。然后在 PVE 方面呢，有20点的基础伤害，能量需求是33点。再来是目前新增的谢米维京皮卡丘惊喜照片，新增近期两大活动各种特色皮卡丘的模组造型，其中包括 GoFest 亚洲活动的谢米维京皮卡丘，以及就是世界冠军赛相关的特色皮卡丘。最后则是新增了近期两大活动各大训练师们的一些全新外观造型时装，其中有世界冠军赛相关的外观时装、世界冠军赛相关的 T 恤、GoFest 压轴活动上的救急调查队主题相关时装、GoFest 压轴活动期间登场虚无一德的帽子以及暴击纹的上衣。好了，以上就是有关目前最新更新的各大模组资讯，希望该方面的资讯可以有效帮助到大家。影片最后跟大家说一下，影片做言论呢仅供参考，并不能做一个标准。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来按赞、分享，还有打开小铃铛。有什么话想要对我们说，也可以在下方留言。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